范例三，某个做直线等加速运动的物体，初速为 v 零，第 t 秒末的速度为 v， 其 vt 图关系，也就是速度对时刻作图的关系，如图所示，是证明在某个时距内的平均速度等于初速与末速的算术平均，又等于该时距终点的瞬时速度。好，那这题我们其实用上一题有证过，那这里我们用代号来重新证一次。首先呢，某时距内的平均速度就是 v average。那某时距它今天是零到 t 秒这段时距，时距就是时间，那时刻只有一个瞬间。那平均速度的概念就是我们有一个位移，在对时间去做平均。那这个位移呢，又是 vt 图的面积。对不对？这个位移又是 vt 图的面积，所以我们来算一下面积，然后对时间做平均，就可以得到平均速度。那这个 vt 图的面积它是一个梯形面积，所以它的上底是 v 零，下底是 v 乘以高 t 除以二，这个是它的梯形面积。那经过的时间呢，就是从零到 t，所以最后我们的平均速度。在零到 t 秒的平均速度就会是位移 v 加 v 零乘以高除以二，再去除以 t，结果是 v 零加 v 除以二，这个刚好就是初速加末速除以二算术平均，所以这个等式第一个等式就成立了。那再来还要计算一下它是不是等于该时距终点的瞬时速度。时间终点就是在二分之 t 这个地方，整段时距是零到 t，时间的终点就是二分之 t 处，二分之 t 的那个瞬间。那我们要怎么得到这一点的瞬间速度呢？也就是求在二分之 t 瞬间的速度。那我们可以利用等加速度运动公式。我们如果想要知道时刻二分之 t 时候的瞬间速度，那我们就是后面的这个 t 时间 t 就会带二分之 t，这样就可以求出来。那问题是我们的加速度 a 是多少？这个加速度 a 要替换掉，用题目给的这些符号替换掉。那加速度 a 本来的定义就是速度的变化对时间做平均。那今天它是一个等加速，所以加速度维持一样，固定，所以可以用这个式子，星号打星号这个式子。那它的加速度是多少呢？其实就是末速减初速，再对时间平均嘛。好，所以我们就把它带进来，把加速度带进来，这个式子里面就会变成初速加 v 减 v 零除以 t。再乘以二分之 t，结果就会是 v 零再加二分之 v 减 v 零，结果就变成了二分之 v 加 v 零。所以这样子第二个等式也证明完了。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观念，整段时间的平均速度会等于初速与末速的算术平均，而且会等于时距时间终点的瞬间速度。那我们要了解这个有什么用呢？会用到我们的打点计时器滑车运动的实验，因为瞬时速度是很难量测的，我们必须要从平均速度去得到瞬时速度。那它们之间的关系就是这样，某段时间的平均速度就会是那段时间终点的瞬间速度。